咱生活中啊，是毋是以最虔敬的心，定人事物中，起着迄份欢喜、善解、快乐的心也无？这样，就是咱要修行啊，安怎样会当下去烦恼？那会当下去了烦恼啊，那就是平安自在。咱前面啊，《无量义经》也讲过了，善别思想心意识，难免咱的世间一切色相心，咱一定的起心动念，所以咱爱学会晓安怎善解，安怎包容，咱才有法度呢，心会当平安自在啊！这就是啊，善别思想心意识，要安怎转识性地吼？啊，外面所分别的种种的意识，甲外面的形式，咱要用什么方法去善解转变了，成为咱的智慧？这大家人爱亲用心来体会，啊，才有法度呢了解佛法的真相。我接下来就讲啊，起修皈依法摄心，戒定慧戒智见智，起修皈依妙种相，起修皈依难思议。咱对佛啊，三十二相八十种好，起到那份恭敬、尊重、信仰的心，所以起修皈依法摄心，对佛所说法无怀疑啦，咱真虔诚的信敬，所以将内心的信甲敬呢表达出来。看大家人早苦的虔诚啊，安尼伫咧顶咧，这就是叫做起修。咱挑面啊，安尼呢恭敬顶咧，甲咱的心形啊，就向地上呢，安尼翘跳，这叫做起修吼。恭敬的心态，咱这份的恭敬啊，那嘛就是除了礼佛啊，其实呢，咱嘛是伫咧敬法，所以咱皈依佛啊，皈依法，咱要会当了解真理呢，就是爱依靠佛陀的大教啊，那真理，哎呀！含藏永存，分秒中啊，都伫咱的周围里，咱时时啊，心中有佛啊，那心中有佛，心甲心呢，迄、那个行为爱合一啊，所以咱爱皈依，皈依呢就。应该是叫做归命，咱的身心性命都是依靠沐浴的法流中吼，所以叫做法摄心。法本来无摄啦，不过呢，咱的行动恭敬，那咱都有摄啊，有行啊。看恁的正面啊，看来。有佛像，三宝具足啊，
哦，观世音菩萨的像，那哦，法现在都是伫咧听法嘛。大家人呢，我对恁，恁也是精团，啊，我也是精中之一，所以呢，三宝合一啊，来显示了佛法基础。但是这个佛法、佛法经、三宝基础呢，就是爱靠经啊，那表达出来，咱一切。生活、言语、行动等等呢，是表达了佛的大教，表达了佛的教育哦。那表达了咱精团的接受，所以咱接受在咱的生活中，所以呢，咱爱时时都是奉行啊。叫做皈依，吼、哦，皈依法啦，无离开戒定慧，咱爱好好修改奉行啊，这就是一个法。咱人人啊，发心入愿啦，咱爱心爱定，那发心的迄个刹那间。就是已经呢，决定咱终身奉行啊！唔只是干那初心，啊，佫有来世啊，这个愿呐、啊，爱定吼、哦，发心立愿，结婚呢，哎呀，定力啦、啊，一定爱有吼、哦，这个是定的发心，会呀、啊。那就是咱该修的好啊！那咱的愿力呢，真自在啊！所以心呢，无受着周围环境啊、人事物真正的复杂的声色来困扰着咱的心，咱的心清净如明镜，外面。诶，事物形象，迄、那个知识啦，已经转成了智慧，真清楚的明镜，现前呐、啊，所以智慧吼，那会当深入真实的道理，所以这就是慧的发心。戒定慧那是基础啦、啊，哦，凡事啊，物理啊，咱都拢真了解咯吼、哦。啊，亲像讲四体十二缘，哦，这些道理咱拢了解啦。甚至呢，六道，咱的本分啊。咱更搁较了解吼，这叫做知见吼。那咱达项拢了解了后，知影咱应该安怎做。现在的天下，大时代啊，天下间啊，的一切事物理，咱拢真清楚。这款的了解。知见拢总包含伫咱即面清净台湾境地的内底哩吼，所以咱所了解真多，凡夫拢是伫知影你甲我讲虾米话，啊，咱敢若了解，我想要追求虾米代志，那安尼呢，敢若有。伊啦，你啦，我啦，那周围安尼遮尔遮小的局限的环境，伫这个中间，我欢喜，我受气，哦，等等啊，计较的代志都做，自然呢，贪嗔痴呀，
傲慢啦，那怀疑都起哦。所以呢，咱一定要有戒定慧，解脱，解脱离见啊，安尼强起我来，这叫做五分法身圆寂。这些，咱所要学的，咱所要学的，咱一定要把自己的习气啦，气滴了后呢，那敢唔就是这的法啦？咱拢做会到呢？咱的生活在法中，安尼呢，不断的磨练自己，对世间人事，将小局该推行是天下大局啊！所以，咱才有一旦看清的这个大时代，了解天下大道理，这些佛陀来人间啊，所谓教育的重点，所以咱应该爱好好起着敬重、信仰的心，咱来身心归命依靠佛陀的教育，起修都是爱用咱的身体行动啊，对佛法爱恭敬心，所以起修归依妙种相。这个妙种相呢，就是三十二相、八十种好以外呢，就是佛的发心道理。虽然无形无色啦，不过呢，每一行去世间啊，一切的形形色色，无不都是含藏着迄个妙的道理。这个种，花有花的种啊，草有草的种，树有树的种。这个种就是伊内底的道理。因缘拢无成熟的以前，那这个种还是伫咧花花的种，但是呢，你因缘无会合起来，这类花未成。哎，什么缘呢？爱有土地的缘，爱有水水分的缘，有阳光的缘，也搁多爱有空气的缘。不管是大树、草木、花，内底拢有啊。咱日常啊所接触到的，看多一项唔是呢，都是各种的物件所汇合起来呢。有相无相，都是微妙。所以咱爱用恭敬心嘛来面对。日常生活中，万事万物，那咱拢爱用尊重心吼啊，起手就是表示尊重，那恭敬，再起手归依人事宜，这啊，真多真多道理，那要解释起来呢，实在是足多啦，所以啊。难思议啊，道理的蕴藏着，咱还阁看也未着，咱还阁想也未到的，其实呢，也阁是足多吼。所以咱一开隆重呢，爱用最虔诚、敬仰的心来对待。咱正面《法华经》啊，讲。世尊在大众中啊，敷衍侵法义，一一诸佛道啊，声闻众无数。这是证明讲，这就是讲所有的道理啦，拢包含呢在佛的智慧光明中吼，所以叫做因佛光所照。这些所有所有一切境界，
道理，不管是欲界、色界、无色界，所有一切道理都是包含着佛的心中，所以佛的智慧之光呐，哦，透过了迄个境界呢，伫离间别和相光所发散照耀出去，这就是佛的智慧光明吼，那所照的地方真宽。因佛光所照，色见彼大乘啊，亦有慈悲心，在于山林中精进持净戒，犹如何明珠。在迄个现场已经也看到哦，那这个大乘前面所讲过天啊、人啊、良心啊。定定三度六度啊，好隆重特教，确实呢，在佛陀伫要讲法迄个范围里呐，咱人人互相会当看到，那就是慈悲丘迄个场面有慈悲丘真多的悲丘啊，在于山林中，这个悲丘平时啦。有时阵都是伫山林中啊，这就是啊，佛陀要描述呢，这个比丘呢，伫咧精进的环境啊，所以修行者伫山林中啊，伫咧精进持净戒吼，那犹如何明珠，就亲像伫咧保护呢。真价值的明珠同款啊！不懂，在《法华经》内底呢，嘛有一段故事啊，强主心怀佛珠啊，本来一位中者呢，和这个贫强主一粒价值连城的佛珠，就比如分呢，已经啦，发啦。已经安尼，真甲咱明显开始，确实咱众生啊，还是迷茫不知。本来咱人人都有丰富啦，真丰富的智慧啊，确实呢，就是因为咱的无明啊，惹盖着咱心灵的明镜，无法度通照耀出去，所有的境界呢。咱也阁无法度清楚了解，那么这就是人人本具啦，真宝贵的物件。确实呢，咱家己唔知影，所以佛甲法呢，佛陀讲我甲这个法开始要施予众生，所以啊，哪怕是修行啦，开始修法那。要力行，所以因人人啊，都爱精进进吼，精进的持净戒。因为呢，无佛法心呐、啊，第一行都是戒吼，啊，才有法度定啊、慧啊，才会当开始。所以咱爱精进持净戒啊，把咱的内心稳基啦。这个明珠呢，咱必定呢爱保护回好。什么叫做精进？就是爱修善法。所有的善法啦，咱拢爱真殷勤吼，那断诸恶法。迄个心嘛，咱阁唔通启动起来。咱爱精进的善呢，法呢爱精进。咱有这个。恶念嘛，的思想、的心呢，那浮起啦，咱来赶紧断吼，那未生恶啊，那令不生啊，一生恶啊，令速断，这都是咱爱精进的。啊，未修仙呢，爱紧修啦，啊，一修仙呢，那爱搁较精进吼，所以啊。
诸善奉行，诸恶莫作，吼，这就是咱伫咧精进。咱精进呢，就是勇猛，勇猛叫做精进，吼。咱要做代志，咱嘛都要有毅力啊。该接受的咱接受，无该接受的呢，咱断定。这呢，就是勇啊，不要贪心啊，贪之无厌。这是最脆弱的人吼，那得未过了外面的物质来给咱诱引啊，所以修行啊，三依一钵吼，啊，除了有通住，有通穿，那三顿吃会饱，咱还阁有啥物好追求呢？咱爱赶紧呢，修一切善呐，断一切恶。这就是精进，这就是勇猛。咱唔通懈怠啊，因为精进呢是对治懈怠，咱。那有懈怠的心呢，咱就无法多好精进咯。一切善法在咱的面前，咱嘛无法多呢去随喜功德哦。所以，咱这个精进就是对治懈怠吼，那满足善的动作吼。所以业就是行动，善业呢，咱爱赶紧行动啦，做种呢。真多的这个福业累积起来吼，那福慧爱享受啊，各位，您爱精进啊，每一天每一天啊，咱爱用面对着恭敬尊重的心，对人对事对物呢，等等，咱拢爱互相敬重，互相爱赞吼，那会当安尼啦，才是真正。咱修行的心，所以修行的心嘛，唔通离开咱日常的行，所以心行合一，请大家时时多用心啊。